欢迎回来。来看南加州社区方面的消息，海外华人土木工程协会将于本周末在洛杉矶市中心的绿地美国集团会议室举行3周年庆典暨2016北美商业地产论坛。本次会议是北美地区土木工程、建筑、房地产业界华人专业人士的一场盛会，届时将有来自 ASAP 国际、绿地集团等多家著名企业的多位专家学者莅临会场，现场分析介绍洛杉矶商业地产投资趋势以及应对方法，同时还将讲解现代高层结构设计等主题。当天温馨热烈的场面正期待着您的光临，相信您一定会不虚此行。本次海外华人土木工程协会3周年庆典及2016北美商业地产论坛将于本周六8月27日上午10点，在洛杉矶市中心的绿地美国集团极富现代风格的嘉宾会议室正式举行。本次会议是北美地区土木工程、建筑、房地产业界华人专业人士的一次盛会，届时来自美国主流企业 ASAP 国际、美国绿地集团等多家著名企业的专家学者亲临会场，在主题讲演阶段，多位业界专家向与会人士现场分析美国商业地产投资趋势及应对方法，同时还将介绍现代高层结构设计等主题。本次活动也得到了中领馆及南加侨界的大力支持。中国驻洛杉矶总领馆商务参赞旅参赞、美国华人社团联合会等团体的多位侨领将亲临会场。海外华人土木工程协会成立于2013年，是由北美地区从事建筑、土木、房地产相关行业的华人专业人士而组建的非营利组织。其宗旨是促进与支持海外华人土木专业人士之间以及与中港台同业人士之间的合作与交流，为所有从事土建行业的华人提供一个分享、交流、合作的平台，为他们在北美地区的职业生涯提供支持和协助，搭建中美两国间高端人士的互通桥梁，积极扩大华人在建筑、土木和房地产相关行业领域的影响力。目前，海外华人土木工程协会已在北加州、南加州、亚利桑那州和大纽约地区建立了多家分会，在中美两国多个城市设立了联络站，会员人数已突破1000人，涵盖了北美各大公司的工程师、建筑师、房地产开发商、投资者、承包商、政府官员、交流学者与高校学生，并且吸纳了数家会员单位。今天，为庆祝海外华人土木工程协会成立3周年，本协会将与中国土木工程学会联合举办3周年庆典及北美商业地产论坛。海外华人土木工程协会热忱盼望各位有识之士加入本次盛会，团结一心，相互扶持，促进华人在土建行业发展壮大，同时也为北美地区的土木技术进步和市场开拓而共同努力，把本次3周年庆典及北美商业地产论坛办成一个华人业界的重要会议。当天温馨热烈的场面正期待着您的光临。本台记者吕立川洛杉矶报道。